欢迎收看《关键时刻》，宇轩，现在这个宝林杂志的这个中毒风波呢，越来越烈了。刚刚讲，我很多朋友开始讲说，哎，现在到底什么东西可以吃，什么东西不可以吃？这件事情恐怖到说，到了现在没有人知道源头到底什么。刚刚淑慧有提到，今天台北市的卫生局去查，你所有会造成了食物中毒的，包括什么绿脓杆菌啦、大肠杆菌啦，所有的病毒跟细菌，查了以后都没有。没有了以后，怎么这些人会这么快的发病？发病以后，我刚刚讲的66岁的那个女儿还讲很恐怖哦，说哎，你发病多可怕，一个晚上腹泻30多次，然后你本来说哎，那个叫什么诺如病毒，诺如病毒给你吃一下药，吃了药你回家没事了，没事以后恐怖的事情发生了，开始盗汗，盗汗整个晚上盗汗到你的枕头、你的棉被、你的床铺全部都湿透了，湿透了已经到了医院，到了医院以台湾的医术来讲。到了医院，照理讲你就安全了。到了医院，你照理讲没事了。他不甘愿的是，我爸爸怎么可能只吃了一顿饭，一个礼拜的时间，我爸爸每天早上都运动。虽然66岁，我还是非常的健康。刚进到医院，我已经有叶克膜上去了，我今天洗肾也上去了，就没有想到，整个血液的酸度越来越高了。我的肝肾非常的快速的酸碱，甚至我肝指数到了14000，那个是完全的回天乏术。大家想，怎么可能？就我现在。最新的刚刚不是讲吗，这个到底是自然事件还是食安事件，现在已经查出来了，宝林茶室的中毒风波延烧居然有债务问题。对，宝林哥，这个减掉其实是在对外界释放一个很重要的讯号，比起食安，因为我们刚才讲从客观的要素，不管是食物的检验又或是反应都不太像，所以这已经代表什么你知道吗？自然问题，正式往刑事案件去办，正式往刑事案件去发展。所以各位，但你要知道哦，他当他把所有人店长对不对、店员对不对抓去约谈之后，他会做一件事情，扣押手机，扣押手机都扣押了，他会开始发现一件事情，你到底有什么对话记录，你跟谁有往来，你有出了什么状况，而现在这个答案包括讲船有债务问题哦，代表检调有问一句很关键的话，你知道什么关键的话吗？你是不是跟人家有恩怨，你是不是跟人家有纠纷，是不是有人会来对你侠怨报复？对，一定是问了这几句话才得到这个答案嘛。说对我好像有欠债，所以现在是从刑事案，是从个人恩怨来办了。对，检调已经开始往刑事案件发展，而且看到下去，我看到那个我真的鸡皮疙瘩吧。他在整个最近 Google 的评论跟过去大相径庭哦，因为以前这家是什么名店，它是马来西亚名菜，你在台湾要吃到马来西亚的菜虽然不难，但要吃到好吃的容不容易？不容易，但是他最近的评论通通都是非常的恶评，要么说很难吃，要么说味道变掉，要么说奇怪了，菜单变好少，以前有的菜什么肉骨茶什么的都没了，都没了，现在只有几种，只有什么龟虾条，只有什么炒饭，只有这种炒面，通通变很少。而且宝哥，你仔细看最左边这个留言哦，它其实凸显出一个很奇�怪的讯号。来，他说我花了30分钟特别开车过去，欸，我愿意花30分钟跑去这个店，代表我对这个店是有期待的。对，结果他说我去了，发现什么事情？哎，欸，不对啊，什么菜都没有了，只有炒面，只有炒饭，然后还有几道饮料，然后结果现场人员讲出这句话，这句话怪了，为什么？宝德哥，他说在换菜单呢，欸，换菜单有什么问题？请问一下，他是多久之前去的？一个礼拜前。哎，欸，一个礼拜前是不是大概3月15？对，那请问一下，这一家店什么时候要关门大吉？3月31。对嘛？哎，欸，各位，这一家店是3月31号，因为租约到期就要关门大吉了。结果他竟然跟你讲在换菜单，那换给什么吃？不对，你都要收了，你干嘛要换菜单？所以显然有没有在掩盖什么事情？不知道嘛？这些店员有在掩盖这些事情。而且再来，各位，我们讲到一个重点了。他3月31号要关门，他营运了好几年，结果都没有问题。突然在最后15天的时候，开始变很难吃，菜单开始变少，然后竟然爆出食物中毒的事件。请问一下，这个机会有多高？到底是食物中毒还是下毒？这东西不知道，而且剪掉要查嘛。砂锅臭豆腐的确是用砂锅端出来，但是豆腐有够臭。哎，欸，这个豆腐我们知道吃臭豆腐。對，它这个豆腐臭到是什么？是腐败的酸味。宝林哥，大家有吃过臭豆腐都知道，臭豆腐会臭没有错，但是你要吃到有点酸，那个代表确实是有点异常，发酵有点问题哦。而且再来，各位，为什么大家对这家店有个好评？除了食物好吃，你仔细看它的门面，它是属于透明的，它属于公开的，所以这象征一件事情哦，我对我们餐厅的卫生环境很有把握。
他在讲这个故事嘛。那你如果很有把握的话，都公开透明，即便说可能炒菜的地方因为怕油烟放在里面，但怎么会有食物腐败的状况？因为现在包括苏一峰医师出来讲，他说这个东西叫做什么细胞呼吸性毒物。我直接讲白话给你，跟各位讲啦，细胞要运动是不是要吸取能量？而它所谓的这个毒物，就是会阻断细胞吸取能量。所以宝德哥，你看一下这些所有人的症状，他们肝肾衰竭，衰竭代表什么？器官没有办法正常运作。还有一个败血性休克，所以这完全符合所谓的细胞呼吸性毒物的状况嘛？但大家不禁好奇啊，对不对啊？台湾吃食物从来没有看过吃龟啊会细胞呼吸性衰竭，吃龟啊会有细胞呼吸性毒物，你就最多上吐下泻而已啊。对啊，不对嘛？就是它所有什么菇类啦、菜类啦、龟啊，都是再常见不过食材。如果吃这个都有问题，拜托一下，全台湾什么东西敢吃啊？没人敢吃东西了嘛？这个更奇怪的是，它有五家店。你五家店怎么只有这一家店有问题？对，所以这时候讲了一个重点，为什么我们在讲现在往刑事案件办可能性比较大？因为第一个店长个人有问题，再第二个，宝德哥刚才讲了一个重点，五家店，请问一下用的食材会不会都一样？当然一样，主要食材都一样嘛。那货源会不会来源都一样？当然一样，一样啊，因为我要确保我的品质保证啊。再来，我再问一件事情，不是我为什么要开五家店？我要开五家店，我要干嘛？我要压缩我这个所谓的进材的这个成本。对，刚才讲。开餐厅，我家以前开过餐厅。开餐厅有个重点是什么？你进料很重要。你的进料，你的货，你可以卖越多，我可以压低价钱。我的进料越多越新鲜，我卖得更好，量大就可以 cost down 嘛。好，那这时候有一个最奇怪的事情来了啊！这五家餐厅都用一样的东西，而且刚刚我们讲的一堆人都吃这些龟啊，而且因为他现在也没得选，只能吃龟啊。但他包括在信义计划区这个 A13这么精华的地段。他每天的客人至少50-100个，对，那我应该要50-100人都出问题啊，应该要这五家分店人都出问题啊，那为什么都没有出问题？就这零星的出问题啊，对，就这一家店一出问题就很严重的问题，对，就这一家店，然后这么零星的人数，然后莫名其妙的通通都产生这么严重的病情，甚至有一个更奇怪的案例，这个案例是什么？一对情侣去吃饭，然后男的也吃，女的也吃，都吃草龟啊，然后最后男的。身体严重，这个产生出问题，甚至败血性休克，就女方只有轻微症状，所以这个很怪嘛，这个跟食材的关联性越来越脱钩嘛。是同一个龟鸭条，对，是同一盘菜啊，对，就两个人症状完全不一样，所以好，的确，我来跟各位讲，你就懂了。这个所谓的细胞呼吸性毒物，它只有一种可能，叫做米酵菌酸。那米酵菌酸过去曾经有发生在其他的地方，没有错。但宝德哥，你知道台湾的案例有多少吗？几个？是零起。以前没有过米酵菌酸，对，根本没有发生过这种状况嘛。因为米酵菌酸它也要有一个叫做野毒甲单胞菌，就是有一种单很特别、非常罕见、非常稀有的细菌，才能让这个米酵菌酸出现。所以台湾到目前为止没有个案啊。但你知道有个案是哪里吗？在哪里？中国、印度、莫桑比克这三个地方都有一个共同点。卫生环境很差嘛，环境很差。我就举一个东北的例子，东北那是搞什么啊？他是拿玉米，然后去做成面条，然后结果他放在冰箱里面冰了一整年，最后吃了才出大问题嘛。你什么东西放一年吃了都会有大问题，好不好？那再来，包括我们讲的莫桑比克那是什么？它是乡下地方，然后落后环境落后，为了要酿酒。酿酒，各位你要知道，你要非常精密的这种空气温度管控，否则它都会有细菌重生。他拿那个玉米去酿啤酒，最后喝个一群人全部出问题。再来，各位，这两个案件你知道有什么共同点吗？都是单一批次，什么意思？就是单一批，吃完就没了。对，就是都是同一群人吃到同一批食物。那请问一下，台湾今天这个案子是同一群人同一批食物吗？从19、20、21、22、23都有，隔了1、2、3、4，将近快要5天的时间呢。5天，然后还刚好一下是上午这边中，一下下午这边中，然后一下这边中，一下那边中，完全不合理。所以即便你讲对，的确是细胞呼吸性毒物，但是对这个米酵菌酸根本对不起来，因为状况跟落后环境不一样。再来，我跟我讲一个最重要的重点。A13 是什么样的地方？精华地段，高档冷气、空气空调。再来，宝杰哥，请问他们的叫货的食材运补批送要不要经过严密的管控？当然要，当然要，因为我跟各位讲，百货公司都会有稽查，因为他要他的面子，要他的门面。请问一下，这种百货出了这种大事情之后，他们接下来的餐饮界还有人敢去吗？完蛋了，下风了，好不好？而且要讲，现在百货公司靠什么赚钱？现在百货公司靠的就是餐饮赚钱，如果你的餐饮挂掉了，你这个百货公司就挂了。对，所以各位来，你看到这边你就懂了，
这么两个极端的环境，你不会觉得我去信义 S3 吃饭，跑去跟中国大陆东北放在冰箱一年的东西，会吃到同样的东西吗？同样的毒素吗？很怪，所以合理怀疑各位，整个方向剪掉，转到这个方向。第一，如果不是食物出问题，会不会有什么问题？餐巾纸会不会有问题？筷子会不会有问题？对，碗盘餐具会不会有问题？不知道嘛，所以这个才是真正应该落实查对象嘛。有人刻意的，对嘛？所以各位，如果说他是对单一的店家，他很清楚一件事情，一旦这件事情做下去之后，第一个倒霉的人是谁？就是那个店长嘛。那请问其他整个集团都没事情，就偏偏只针对这家店，偏偏只针对这家店的食物，偏偏只有这家店的客人跟问题。当然 A13 是倒大霉，算他倒霉。但请问一下，这个东西越看越像什么案件？你想想，他有五家店，只有这家店出问题，而且你说这个大家都吃草龟啊，草龟啊里面这家上游也找到，他给三个中盘商，三个中盘商再下去，别人都没事，只有你家有事。对，而太多奇怪的讯号了，菜单缩减，然后客人说变得好难吃，然后呢，明明要关门大吉，然后跟客人讲说没有了，我们只是在换菜色，换菜单，然后最后还爆出说，就连他在人在物、个人在物都可能有问题。所以各位越来越细思极恐，我怎么看都觉得跟食物中毒越来越远。好，淑佩。刚讲的，现在整个台北市刑大也开始进来了，现在台北市刑大也跟检调单位都开过会了，现在就按照刚刚最新的新闻是，现在这个店长跟人有债务问题，而且他就跟谁有债务问题，跟他的供应商有问题。我想这件事情哈，同步食安、治安都要查，食安的部分卫福部把所有的食材都带走去检验呢。那这个细菌培养大概要一周到两周的时间。那至于治安呢，两个地检署同步侦办呢，两个死者一个是由市检署，一个是由这个新北地检署，两个地检署明天同步在新北市立殡仪馆呢同步解剖两个死者，一起两个死者全部全部到了新北市立殡仪馆同时检验，对，同时解剖相验哦。那再来就是所有的这个四个员工哦，已经以证人的身份啊，已经做过笔录了。但目前现阶段以证人的身份，该查扣的证物也都查过了，譬如说影片啊，或是等等的。但现阶段我们还是只能以证人的身份啊，因为没有进一步的证据哦。那再来就是台北市的消保官也启动了，因为我们怕脱产，怕负责人脱产，所以也要求了创办人必须提出相关的赔偿方案，因为毕竟除了食物中毒以外，还有人过世了。我们怕脱产，相关的包括公共责任险也好，创办人他的财产还有没有这个保存的财产保存，这一些全部都启动了哦。那我觉得比较可疑的是哦，我去看了12个，不管是这个中毒的病例哦，19号有病例，21号有病例。22号有病例，23号有病例，19、21、22、23，20号没事，只有20号没事，所以20号那一天是不是有不同的人，不同的原物料，或是有什么样的不同？也就是20号跟19、21、22有什么不一样？对，连续5天只有20号没事，所以我觉得。现在如果你要把它朝向有治安的可能，有刑事案件的可能，你什么疑点都不能错过，你就必须要像柯南一样，什么可疑的线索你都要去办，因为所有不管是公卫、医疗、卫生的人，他都觉得这个是不像一般的食物中毒。对，如果食物中毒，那当然就是科学检验嘛，没有什么话好说的。但是国内有这么多这个医疗方面或者是卫生方面的专家，他们都没有看过有这样的状况，所以我想刚刚所有的来宾也都说了，这不是危言耸听，这就是一个我们没有看过的案例。对，没有看过你就要朝向一个我们过去没有想过的方向去处理。因为我们看到何北乡讲的，一个年轻的人你今天如果吃了东西死亡，就是你要不然就是你的量太大了，巨量或剧毒，巨量或剧毒。对，可是你不过吃一个炒龟鸭条，而且炒龟鸭条还是跟你女朋友一块的分食，你怎么可能巨量？对，因为大家想看一盘龟鸭条或一盘河粉，它的量能有多少呢？一个39岁的壮男，他的身体是多好？66岁的老翁，他的女儿也说他没有慢性病，身体很好。而且那一位39岁的男子，
他的朋友也说他热爱旅游，对，所以他们都是有运动习惯的，然后也没有听到有慢性病，可是是快速急性的肝肾衰竭，对，所以这个状况在医界医生也说是从未见过，并不是说少见，是从未见过，所以我觉得我们当然希望说尽快水落石出，因为我想已经像我刚刚看到一个新闻，像一些喜宴，明天的喜宴，对，都把那个龟鸭条这个菜拿掉了，对，因为大家会恐慌嘛。那面食米食方面，大家也会恐慌哦，因为说米酵菌这件事情，大家听到米就会恐慌。那这件事当然会引起就是全台湾这个民众消费者对于米食的恐慌。所以我觉得现阶段到底是食安问题或治安问题哦，我觉得卫福部的细菌培养太久了，你要一两个礼拜。对，我们希望明天的这个解剖的相验结果可以尽快的告诉我们，它到底是食安还是治安？而且刚才讲，很多医生觉得不合理是，通常我讲，我早中午吃一顿，我当我晚上就会发病。我晚上吃的话，我大概半夜就会发了以后，刚才就是一批人，而且你不可能说延续这么多天。而且如果你从这个案例来讲的话，他这太可怕是，66岁的杨男是19号去吃，19号去吃了以后，刚才讲的到19号的晚上就开始不舒服，就开始腹泻，而且一腹泻就30次，30次以后回去要看医生。医生说那个是诺如病毒，回去没事了。回事了以后回到家，到了第二天第三19、20、21开始盗汗，枕头床部全部都，那个时候已经不能自行就医，就代表我已经不能动了。在我不能动的状况下，他怎么说，心脏开始虚弱，心脏开始，刚刚讲的心脏开始非常的混乱，以为是心肌梗塞。你送到医院咯，送到医院的时候你照讲你应该是安全咯，开始精神不济，开始嗜睡。妙的是他腹泻就没了，肠胃上症状只有一点点，然后开始进食，然后打高糖，开始干嘛？刚刚讲的叶克膜也上了，整个这个都上了，没有用。最后是干嘛？最后他说变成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酸中毒，他是食物中的酸中毒，有急性。他讲他的肾、肝全部快速酸竭，他的肝指数一下飙到14000多，还有他的整个酸性急速酸化之中。他说台湾没有看过这个样子的啊。过去我们在市府处理到的食物中毒，譬如说今天进的这批食材有状况，那就是今天突然有一批消费者中毒。可是这个是19号2个，21号3个，22号4个，23号3个，每一天都会有新的食材进来，每一天有这么多客人，怎么会零星的2个、3个、3个、4个？那其他的客人当天都没有吃龟鸭屌吗？所以这个是完全不符合食物中毒，就是在一家这样大家的理解经验百货公司里面，对，那一天的食材这样进来，其他的客人都没有事吗？所以我们卫生局才会说，不管是检验出来一般食物中毒的病菌都没有检验出来，都是阴性，也不符合我们过去在处理食物中毒的这种案例。那你当天这一批食材进来，难道就有这两条？对，这一份的这一把龟鸭屌有事，刚好被这两个人吃到吗？所以这个我觉得真的是非常悬疑的事情。好，我看你刚才在讲说这个事情一定要给大家交代，因为这个社会已经开始恐慌，而且恐怖在哪里？我们在开场的时候讲，10个人这个算不舒服，10个不舒服的人已经2个人死亡，然后呢有3个人是重症，2个人3个重症，有2个是叶克膜。话刚讲完，马上又跟我新的数字变12个，重症从3个变4个，他这个东西再发展下去，刚刚讲已经很多人不敢吃龟鸭条了。你看一下，哎，在台湾有多少越南食品，有多少这种东南亚食品，都跟龟鸭条有关的。所有跟马来西亚相关的这些餐厅，今天晚上大家去看哦，被退这个整个定位的都已经40%，大概都退掉啊。然后保这个你以为只有龟鸭条吗？现在跑去百货公司的美食街或者是高档餐厅吃饭的，你会不会犹豫？算了。干脆在家吃泡面算了，干脆在家煮饭算了，因为你不知道整件事情最恐怖的地方就是已经2个人死掉了。我们今天在这边讨论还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这才是最恐怖的。对，到底是食材不干净，还是有人下毒？如果是下毒，你找到之前不是有千面人跑去下毒吗？他有恐吓，他有来源，那你就掌握他在哪几个饮料里面啊去下毒，那我们就可以找到了，大家就不要避开那个就好了。现在不知道。现在不知道怎么回事。那观众朋友你要知道哦，刚刚前面讲那个案例，66岁的先生，他跟他女儿去吃饭。你想想看，一个晚上30次拉肚子是什么状况？30次哎，吓都吓死了。对，你如果一般不舒服哈，拉肚子5次、10次、30次，然后第二天看医生的时候，坏在这里，
他以为是诺罗病毒嘛？对，给你药有没有给药？有药啊，吃了以后没什么用。第三天以后已经是无法自理，因为发现说他在枕头、整个床单，他摊在那边，然后都湿的，他汗全部出来以后放在那边，只能叫救护车把他扛去医院。哎，接待医院怎么样的救治，怎么样的处理，插叶克膜没有用，他离开了，所以大家会害怕，到底是什么啊？那我们现在必须要知道哈，本来是4月2号了，今天是27号嘛，礼拜三嘛，对不对？本来是下个礼拜二才要进行解剖，要验尸。刚刚讲明天直接来，因为我刚刚也问了一下阿善士，网络上有人讲，因为我没有经过这验尸的经验，我以前没有爬到这新闻。通常网络上讲说久的话，一般如果你申请法院验尸的话，到一两个月都有。但阿善士是跟我讲说，如果实际上的化验时期是一两个礼拜，所以一两个礼拜明天开始动，那也要过一两个礼拜以后才知道到底这两位不幸的往生者他身上到底有没有毒素啊？因为台北市政府，你说我就在解剖了，我就在阐述简体了。刚刚讲阿善士讲。我现在胃里面还有什么遗留的这些物品？那我的血液、我的尿液，可是我就算拿出来了，我也要花时间来检验。如果你今天是有毒物侵害它的话，它的肝跟肾应该可以有毒物反应，但你必须要去做采样，然后呢，你要化验一两个礼拜。但问题是，现在大家就担心成这样了。你明天解剖、验尸、采样，两个礼拜以后才有答案的话，那这段时间大家还是会害怕、啊。对，所以同样的，你在进行检验跟化验的同时，你回到现场。因为太多人去那边吃东西，然后呢，只有这几个人，也不是说每一个都有。如果说集体中毒，宝哲哥你也看过嘛？有的餐厅食物中毒，跑去什么小学生去送便当的，几百个人都送医院的，而且大家都急诊室躺一排。是，但是问题是那都是轻微的，吊个点滴或者是腹泻，哎，明天就好了，后天就好了。可这不是，这已经死掉两个人了。但是他们去吃的东西，这五六样菜当中，你无法找到很确定的原因，因为同时间这几天，3月19到3月20几号。也有其他人去这个餐厅吃一样的菜，但并没有发生问题。也有同桌的人吃了菜以后状况没有那么严重。那所以真的是龟阿屌吗？真的是这六种菜吗？对，还是说有其他的原因？比如说有没有可能是餐具？有没有可能是调味品？现在酱油也拿去验了，桌上有时候会有调味品，有的人喜欢吃辣，有的人喜欢吃什么？会不会这罐调味品里面有什么东西？有没有可能是湿纸巾呢？如果有的人有用湿纸巾习惯起来，擦擦手，然后再擦嘴巴开始吃饭，吃完以后再擦一下，有的人可能有，有的人没有。所以我觉得现在目前麻烦在于，就是说你根本是没有办法确定哪一个翻箱是一定就是哎、就是食材，就是恩怨、就是菜、就是龟阿屌，没有办法知道，所以就只能够赶快进行化验，因为你要回过头来从死者的身上找答案，看他身上到底有没有毒素。如果有的话呢，再回头去找说是什么毒素。第二个，这个餐厅的老板他有好几家店。那老板有好几家店，就只有这家有。那请问这家店的员工跟这家店的店长，警方也要去查、啊，你可能得罪谁吗？还是有谁故意要哎、欸，对对对我们这个店不利吗？月经就查了。现在这个哎，刚刚讲，现在深夜台的负责人的店长，你搞不好有债务问题。对，那因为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哈，你这家店就是在蔬果的这个供应商上面，你给他欠款。我看到今天有一个截图，就是人家来催款，而且他不是跟店长催。他不是跟老板催，他是说我跟老板讲，为什么钱没有给？他说你们到了今年过年还在卖年菜，还在收钱卖年菜，为什么你给我欠款呢？你既然能够卖年菜，对不对？然后你们开店，你的装修也都要好几百万啊，为什么给我欠这个10万、20万的欠款？所以确实是有得罪人，但是观众朋友不是说，哎，这个蔬果供应商被他欠债，然后他就会做什么事啊？警方要赶快查嘛。因为这已经出这么大的事情了，如果说最后确定是有人恶意下毒的话，那源头还好好清楚，还知道。但第三个就是说，以前在台北市政府跑新闻的时候，卫生局一定做的事情，检验游泳池跟什么所有的冰品，大肠杆菌有没有超标啊？我们连我们公司旁边南洋街什么都会去啊。这个手摇杯，那个刨冰，哦，哪里超标了以后要告诉你，因为你有可能是拉肚子，就是拉肚子，怎么会弄到死掉呢？那所以卫生局也去查了这些以往可能查了大肠杆菌啊，相关会造成食物中毒的菌。通通没有，所以连一项都没有状况之下，之后后面就是何美香博士所讲的，那是其他，比如说仙人掌杆菌这种一般不会出现的，或者是说炒饭炒几个小时都不会把它杀死的这些菌，我们就要赶快确定，所以必须从尸体上面找答案，又或者是办案。如果是一个刑事案件，有人刻意下毒的话，警方方面突破心防找到证据，也可以快速的给社会大众一个安心。啊，现在像你们在侦测过程里面，其实很多人刚刚讲，你们碰过很多事情，表面上。是食品安全的问题，是食物中毒的问题。可是再查下去了以后，后面有很多是跟刑事有关系。其实呢，这个案子呢，因为呢报道呢，大家人心惶惶。你看餐厅呢，已经掉了很多都退掉了，都不去吃饭了，自己在家里煮。所以呢，那个影响真的很大。因此呢，现在包含地方跟中央，其实呢，我认为应该有开始
重视到这个问题，因此现在呢，包含卫福部、哦、相关的这个药物食品等等这些哦食安，就食安的问题，到底呢有没有细菌感染啊，有没有污染啊等等这方面的问题，也启动了所有的食材呢都带回去的。那刑事呢也在同步启动了。当然你看两北新北啊台北啊检察官啊等等也开始在动了、哦、对，开始在调查，你看把相关的人啊手机啊还有呢相关的监视器啊还有他的相关的这些联络网络啊有没有债务啊财务等等这些其实都在做交叉的比对。当然呢我认为呢不怕一万只怕万一，对，所以呢一般食安来讲，如果食安找到、哦、这个特别的菌种啊还是怎么样啊等等，那也许呢真的是因为菌种的关系。不过我刚认为呢，这个整个过程，第一个，你用食物中毒有一个特性，就是同一时间同一批嘛。对，这个大家吃了同样的东西回去，大家都哦发生腹泻的问题。上吐下泻。那从我们以往办过呢，以往看到的食安问题，也没有发生这种一下子急速两三天帮一两个人死掉的，对，没有发生过这种事情。肝肾就衰竭，刚刚讲的 ATP 根本。没有作用了，对，所以几个专家也在说根本就没有看过这样的例子嘛，因此他一定呢一定是吃到一个剧毒的而且巨量的，可是呢问题没有巨量嘛，只有龟啊条嘛，你哪能吃了很多的龟啊条，对不对？所以呢应该是剧毒的东西，而且他那个是点状的。而且你曾经讲过一个非常恐怖的案例，就是以前在屏东出现了很多小孩子奇怪的莫名其妙的身亡，搞了后面他也是跟中毒有关系。对，所以呢像那个屏东那个案子呢，是发生在民国七十几年哦，我记得是七十很早，那个时候呢，大家的这个知识啊等等啊，警觉性都没有那么高，而且呢是在屏东的乡下，乡下呢，哎，结果呢陆陆续续小孩子呢放学回来以后就发生了肚痛啊、肚子痛啊等等这种状况，然后呢送医以后呢，很快的病情就急转直下。急转直下呢，当然那个时候呢，经过了解检验的时候，哎，不是只有一个哦。还有好几个，总共有七个，七个呢。然后呢，后来奇怪是不是食物中毒吃的，没有，每一个人吃的东西不一样。但是呢，很快经过一段时间，它是分段的，它不是一下子就找七个。哎，今天找一个，哎，隔了一段时间又找一个，对，等等。所以呢，它出现的就是点状的，一下哎有一个案例、哦，一下又另外一个案例。对。可是那个时候呢，发现说好像因为吃的东西不一样嘛。应该不像食物中毒。后来呢，经过也是一样，有解剖，有解剖。经过检验以后呢，赫然发现氰化物中毒，被下毒的嘛，被下毒了。这个就蛮符合我们的剧毒啊。当然，我不是说它一定是氰化物，只是说呢，这个病症、病状呢等等，我们要从科学的检验嘛，对，哦，去找到一些答案。那目前呢，这个食材啊等等是卫福部他们在做，但是呢，相关手机、通联啊等等。当然，我认为，可是那个小孩怎么会有氰化物呢？对对，小孩呢怎么会有氰化物呢？后来呢是有几个小孩他吃了以后觉得怪怪的，吐掉了，知道吧？但是呢症状不严重，他就提供重要的线索。他说呢，就有一个妇人，有一个妇人呢给他一个糖果、哦，给他一个糖果吃。后来问这个七个小孩，他说有啊，我们都有吃了那个妇人的糖果、啊。结果呢，糖果呢，有的吃，后来呢，就是吃了以后觉得味道不好就丢掉。后来他就讲有这么一个妇人，后来呢，警方开始从这个妇人的去查，因为那时候其实几年科技还没有进步，还不是那么进步，没有监视器、手机等等。后来就呢，慢慢的一个就是一个一个哦，就是因为人也不多嘛，知道吧？乡下人也不多，你说谁给的还不知道？对，谁给的还不知道？后来就从小孩子的指认哦等等这些查呢，终于查到一个妇女，一个妇女呢，后来呢。在他家里面找到了相关氰化物等等这些证据，后来问他是怎么回事，因为呢他不孕，不孕，所以呢不孕以后呢，看到小孩又很爱，可是呢又很喜欢这个小孩，可是呢又嫉妒人家有小孩，所以呢他从他的邻居，他住的地方的那个邻居呢开始下毒，对，开始呢给糖果，然后呢沾了氰化物包起来给糖小孩吃等等，所以前前后后断断续续总共七个人呢中毒死亡。所以呢这个案子呢刚开始也以为是小孩子可能吃坏肚子，后来才发现是一个连续杀人的一个七个小孩的命案。好，慧珍刚才讲的这个案子是什么，是宝林茶室所出生的。宝林茶室，哎，那宝林茶室是什么？他说现在马来西亚也翻新，也非常关注，对，因为这个创办人就是马来西亚人，是，他是马来西亚的一个华侨。可是非常有趣的一件事情是，他一开始是在台州开旅行社的，
他是2017年就在台中开旅行社，后来因为疫情的关系欠了数千万元，所以他才把他给收起来。收起来之后呢，他才到北上，到饶河街开始卖这个炒龟鸭条起家的。可是他很不许在饶河街炒龟鸭条起家的。那我觉得他这个很奇怪，因为他如果在饶河街炒龟鸭条，应该是2021年之后的事情。结果你知道，他很快速炒龟鸭条起家之后，他就马上又到台中去，又在自由那边，又自由路上又开了一个点，开了一个点之后，你那个第二个点，他竟然短短的2年多的时间，他竟然开始又开了北车哦微风的这个店，然后又开了 A13的这个店。那之前的欠款来2000万呢？对，就不知道。所以这个人，我觉得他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而且我们刚刚不是一直在讲说。什么？他总共有5家店吗？没有，宝杰哥。事实上，我看之前他的微风那个店也已经没有在营业了，然后微风也停了。对，那 H3又到3月31号又要关了，台中更是之前就永久停业。哦，所以他也是一个一个关掉了。他早就一个一个关掉了。换句话说，他现在其实只剩下那个饶河街的，不然的话，那个另外一个什么东区店根本还没开。所以呢，我现在是认为。他有问题了，他的财务状况应该是有很大很大的洞，不然你之前2017年那时候就是那个因为 COVID-19 的关系，他是因为积欠了数千万，所以才把旅行社关起来的。所以一开始不是靠炒龟鸭条起家的，他是欠了那个钱之后才去弄龟鸭条，然后又开始火速的又起来，然后就开始攒了很多店。所以我觉得这个人他的财务感觉起来是有很大的问题。然后第二件事情，开旅行社，然后呢就跑到台北这个夜市炒龟鸭条，炒这么多分店出来，然后一分店就一个一个收掉了，一个一个收掉。而且我觉得比较诡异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吗？就是那个观众讲，就是那个被他欠钱的那个菜贩讲的，你都还在卖年菜，你欠我这10万20万，欠到60万，你欠了60万，结果他竟然他的官网上还写说我要在东区再开一个大店。所以你不觉得这个人感觉上好像一直在碰轰，但是他财务周转上真的是看起来是有点问题。再来最后一件事情是什么？我觉得他为什么把所有的品项都缩减？因为他知道他这个店到3月底就要结束营业，我干嘛还叫货？所以开始大清库存、大清冰箱，所以把那些那个多少过去这几个店全部一一收起来的一次就把它清仓。不会吧？你不会把所有的店的剩菜全部放到这边，然后最后再来是一个清仓。我们今天看到很多卖龟鸭条的人，我们家在夜市长大，对，夜市长大的早上那龟鸭的都要垂后，哎，你知道好的龟鸭条是都要垂后，哎，还是冒热气，然后呢软软的有弹性，对，然后一刀一刀切，那是最好的。那个我们在夜市里边，那龟鸭条今天没做完就要丢掉的。对，所以我的意思是，我觉得现在看起来，我个人认为他因为有财务状况的问题，他因为他的店一个一个收起来，所以他可能有这一些库存或什么之类。不然你就问他，你现在做的龟鸭条你是什么时候下货的？有人送龟鸭条给你吗？如果都没有人送龟鸭条给你，你炒的龟鸭条是哪里来的？你要外装，你现在的上游最后一批给你龟鸭条是什么时间？对啊，是什么时间嘛？如果你上游最后一批龟鸭条是2月份，那请问你现在吃的龟鸭条是哪里来的？是冰箱长出来的。为什么冰箱会长出龟鸭条？因为他收了很多店，很多店可能都有库存，所以为什么所有的负评几乎都是在这个月出现的？因为我认为这个，因为你看嘛，菜贩欠了60万，你是菜贩，你还会送菜给他吗？不会了。对。你不会送菜给他，所以你没有其他菜了，所以他要换菜单。所以 他不是换菜单，他在减菜单。他就是清库存、清冰箱，冰箱有什么我就弄什么，所以才会搞到。太可恶了吧！所以才会搞。所以好，即使是这样，即使是所谓的这个清库存东西吃出人命来，你觉得他是故意还是无意的？我觉得很难讲哦。我为什么会觉得说他？正常人都不会把几年或者是说过去的这一些库存的东西啊给客人吃嘛。如果你现在都是已经给客人吃，而且哦，他一开始就说哦，我那天出很多货啊，有一两个人来反映，那只是个别事件。但是如果你有这个别事件，你还继续在出货，对哈，对。所以他到底知不知情？他到底知不知道他这些卖的这些东西是有问题的？他知道。我认为这其实他难辞其咎，所以我觉得整件事情。就算这到最后查到最后发现是米酵菌酸所造成的一个食安事件，
但是如果你明知道你弄的是这个库存货，你明知道这个东西已经有人跟你反映我吃出问题来，但是你还继续在用这样子东西的话，事实上你犯的也是刑事案件，因为你明知故犯，你这个其实也是有问题的。所以我觉得从头到尾要查清这件事情其实不难。第一个就是他这个验大体之后有没有验出这个高浓度的这个菌种，第二件事情就是你只要去问，请问你龟啊屌最后一批进货是什么时候，怎么可能到现在如果都没有进货的话那怎么会卖出来。所以看起来我觉得这一个黎姓的这个创办人问题很大。